今天教大家折一架炫酷的锯齿飞鱼纸飞机。首先准备一张 A4 彩纸，长的两边对折，打开，两边角沿中线对折，这个角再向下对折，翻过来，再把两边角沿中线向下对折，翻过来，两边沿中线对折，沿着两点连线向下对折，翻过来，这边同样方式折，打开，这里也撑开，把角沿折痕向下对折，翻过来，这边也同样方式折，翻过来，沿这个边向下对折，这边也同样方式折，翻过来，把角向上对折，再这样向下对折一点，这个小角也向下对折，翻过来，这边也同样方式折，都打开，整理一下，这样一架锯齿飞鱼纸飞机就折好了，记得点赞关注哦。